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AI 探索与发现。今天来跟大家分享 DeepFace Live，它应该是目前安装最简单、运行要求最低、速度最快的一款实时换脸 AI。你可以用专门训练好的换脸模型，也可以是一张照片，轻松实现图片、视频和摄像头的实时换脸。不仅如此，它还有一个鲜为人知的功能，制作面部动画。DeepFace Live 不仅免费，而且代码完全开源，用的是自由软件基金会的许可。这意味着任何个人和组织都可以下载使用它，当然也包括商用。今天视频主要分为两块内容，首先介绍如何在本地 Win10 系统上安装它，然后详细演示它的各项功能和参数设置，达到最佳的换脸效果。首先我们先快速看下官方对它的功能介绍。第一个也是它的核心功能，使用训练好的人脸模型进行实时换脸。这里的每张照片都对应了一个换脸模型，可以在程序界面里直接下载使用。第二个功能是用一张照片实现换脸，这个功能跟之前介绍过的另两款 AI Roop 和 Face Fusion 用的是同一个算法，虽然换脸的效果不如模型，但主打一个方便快捷。最后一个功能是制作面部动画，你可以使用视频或者摄像头里的面部表情来驱动一张静态的人脸照片，让它动起来。再来看一下运行 DeepFace Live 的电脑要求， N 卡、A 卡和英特尔集成显卡都能运行，不过推荐使用英伟达20系列之后的显卡。另外还需要至少4G 内存和32G 的可用磁盘空间。软件方面要求系统至少是 Win10 和 DirectX 12。这些条件我们可以在下载安装包之前，通过查看显卡驱动信息来确认一下。首先要确保显卡驱动更新到最近的版本，另外还有这里的 DirectX 的版本是否为12。确认好以后，我们就可以下载一键安装包了。这里提供了2个下载链接，第一个地址是一个俄语网盘，需要注册才能下载，所以这里推荐大家使用第二个下载地址。打开以后，下载列表里有4个文件，如果你的显卡是 A 卡或者集成显卡，就下载第二个，英伟达显卡就下载最后一个文件。我的显卡是 RTX 4060，点击这里下载。这里提醒一下，在中国大陆访问这2个下载链接都需要科学上网，国内朋友如果不具备网络条件，可以通过我共享的网盘下载，网盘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的详细说明里。下载完成，就一个单独的自解压文件，我们双击来安装。如果出现这样的安全提示窗口，点击更多信息，然后点击仍要运行。解压路径这里要注意一下，确保安装盘至少留出32G 的可用空间。我的这盘空余比较多，所以就直接解压到桌面。解压完成，我们打开看下里面的内容，有2个文件夹和一个运行文件。第一个文件夹里面存放的都是程序运行需要的相关软件和代码，建议不要修改这里面的任何内容。第二个文件夹 User Data 存放的是换脸用到的图片和模型等相关文件。要运行这个 AI， 只需要双击这里的 DeepFace Live 文件即可，稍等2到3秒，程序就会启动完成。这个就是操作主界面，默认是英语。我们可以点击菜单上方的语言，选择汉语，重新启动界面后，默认就是中文了。这个界面上的模块和设置比较多，看上去有些复杂，不过这些模块和参数排列是有规律的，下面就来一一介绍。第一个区域是它的输入源设置，这个区域有2个模块，文件源指的是你可以对视频或者图片进行换脸，摄像机源是直接捕捉摄像头里的人脸画面来实时换脸，比如直播时的换脸就需要用到这个模块。第2块绿色标记是人脸识别相关的一些设置，这里面包括人脸识别算法、人脸特征点覆盖范围等等各项参数。大部分情况下这些参数程序都会自动填好，只有常用的几个设置需要我们手动微调，后面会挨个介绍。蓝色区域是换脸模式，这里3个模块其实对应的就是 DeepFace Live 的3项功能，分别是模型换脸、单张照片换脸和脸部动画制作。需要特别注意的是，这3个模块在使用时只能选其一，不能同时打开。紫色区域是输出设置，主要配置换脸后视频合成的一些参数。跟第2块绿色区域一样，这里面大部分参数都可以用默认值，仅有一些特殊场景才需要做调整。最后是底部的预览区，4个小窗口分别对应的是原始画面、人脸识别、换脸画面以及合成效果的预览。我们先来看如何使用视频换脸。确保摄像机源保持关闭状态，在文件源下面点击视频文件，然后点击文件夹图标，
弹出窗口选择一个视频，选好以后，我们可以点击播放按钮，底部第一个小窗口就能看到原始视频的预览了。这里的目标宽度以及帧数就设置为自动，不需要修改。第二步，设置人脸检测器。检测器算法有3种，第一个 Centerface， 这个算法一般用在移动端，比如手机上的人脸识别，一般不会选它。第二个是 S3FD， 它的检测效果最好，特别是对于小脸以及脸部变化多的场景下，识别的准确率较高，缺点是速度慢。第三个 YOLOv5， 全称是 You Only Look Once， 这个算法速度快，准确性稍逊于 S3FD， 推荐就选它。然后再点击设备列表，这里有独立显卡的话，要优先选择使用显卡，如果没有独显，那只能选 CPU。 当然，如果你有多块显卡的话，可以把各个显卡分配到不同的计算任务上。选好以后，下面这些参数就自动填好了。检测窗口这个值会影响人脸识别速度，设得越大，检测速度越慢，一般设置为200到500之间，只有当人脸检测不到时才需要调大这个值，这里先用默认。检测执行阈值，调高它可以过滤一些非人脸物件，如果脸部没有遮挡，就用默认值。最大人脸数和排序，只有在多张人脸的情况下才需要调整，这里我们用不上。时间维度上平滑，一般默认1就行，开大了会导致画面延时增加。人脸对齐下面的参数，第一个对齐模式，默认是点模式，不用更改，只有特殊场景下才需要换成长方形模式。人脸覆盖范围一般也保持默认值，只有当人脸特别大或者特别瘦的时候，可以微调下这个值。这里的分辨率要跟换脸模型的分辨率保持一致，一般在加载模型后，它会自动检测填充，很少需要手动调整。现在预览区第二个小窗口还没有出现人脸识别的预览，因为我们还没有配置人脸标记。首先，人脸特征点，这里的算法就用谷歌的 Face Mesh 算法，又快又准。如果你的显卡特别差，也可以试一下最后一个 Inside Face。 第一个 OpenCV 可以不用考虑。设备选择同样优先使用显卡，选好以后，底部就可以看到人脸识别的画面了。根据预览的效果，可以适当调整这里的特征点覆盖范围，比如脸庞特别大的话，可以适当增加 0.1 到 0.3。 在时间维度上平滑，一般默认为1就可以了，只有在检测不出人脸时才需要调大这个值，但这个值太大也会影响人脸识别的速度。接下来选择换脸模式，前面提到过，这3个模块不能同时打开。我们先来看使用模型换脸，设备这里也优先选择使用显卡，然后选择模型，列表里的模型都是程序自带的，我们可以在官网的页面上查看每个模型对应的照片，这里我随便选一个，就用第2个吧。下拉列表里找到对应的模型名称，选择以后就会自动下载。这里提醒一下，在大陆的朋友下载同样需要科学上网。下载完成以后，底部预览就能看到换脸和合成后的画面了。下面这些参数，改变所有面孔和人脸 ID， 不是多张脸的情况下都用不上。2排伽马校正值一般也不用，默认就可以了。预先锐化这个设置，可以根据它来调整面部轮廓效果。双重处理人脸也用不上，勾选了会拖慢速度。刚才下载好的模型文件存放在 User Data 下面的 DFM Models 目录里，就是这个后缀为 DFM 的文件。如果要使用其他人训练好的模型，比如这个像杨幂的人脸模型，只要把模型文件放到 DFM Models 目录里，然后回到操作主界面，点击下拉列表，再点击选择就会刷新，然后再选就能看到这个模型文件了，就是最后一个。模型选好以后，接下来我们要配置人脸融合，设备同样优先选择使用显卡。下面几排参数，这里面除了人脸缩放比较常用，其他参数基本上用默认值就可以了，等会儿再详细介绍。最后配置视频输出流模块，点击原这里的下拉，选择合成后的画面，然后点击窗口显示。现在换脸后的视频就能在这个单独窗口播放了。到此全部配置就完成了。回到主界面，点击文件源里的播放按钮。现在看到的就是换脸合成后的视频效果。显示窗口也可以选择原和融合后的帧，这样在单独窗口里就能同时显示原视频和换脸后合成的画面。
我们再回头详细看一下输出区域的设置项，真调节器下面的2项设置基本上用不上，唯一使用场景就是模型质量特别差，但输入源的画面过于清晰，导致两者融合不协调，可以通过真调节器把原画面质量给降下来。融合器这里的人脸 X 和 Y 方向偏移基本上也不会用，除非面部五官异于常人，才需要通过这2个参数调节合成后的人脸坐标。人脸缩放这个很常用，比如脸庞太大或者偏瘦，都可以通过调整这个值让脸部显得更加匹配。但是调得太大或者太小，模型里的人脸都无法完美融合，这个效果就是放得太大，模型人脸完全超出了原视频里的脸部。这个又设置的过小，模型人脸不能很好的覆盖，看上去像戴了个面具，所以具体的值要根据实际情况来调整。人脸遮罩类型指的是使用 DST 还是 SRC 的遮罩信息，这个跟训练模型的 DeepFaceLab 里的参数有关。不熟悉模型训练的朋友，只要记住默认使用前2项就可以了。遮罩相类缩边和边缘羽化同样也是对应 DeepFaceLab 里的合成参数，默认即可。如果要调整，第一个值保持在5到15之间，第二个值一般在15到25的范围。色彩迁移，如果模型本身的光影效果好，可以选择 None， 就是不用迁移，否则默认使用 RCT 即可。差值是图像缩放用到的算法，默认的效果就很好。颜色压缩和人脸透明度常规情况下都用不到，可以忽略。接下来是视频输出流里面，这里的源指的是选择窗口显示的画面，可以有很多显示方式，最常用的就是选择合成后的画面以及合成后的画面否则原帧这2种。这2个的区别是，前者在检测不到人脸时画面会停住不动，后者会输出原始画面。音画延时本地电脑上使用时用不上，只有用 UDP 推流直播时需要用到这个参数。保存序列帧，如果需要把换脸后的画面逐帧保存，可以在这里设置一个保存目录，比如我选择这个目录下保存，那换脸后的每一帧图片都会存下来放到这里。这里提醒一下，保存图片是很费时的，如果使用摄像头实时换脸，千万不要开启。补帧这个参数，如果你的显卡不强劲，换脸速度跟不上，可以勾选。最后这里的参数只有使用 UDP 推流时才用到，如果用 OBS 直播软件替代的话，这里就无需设置。现在来介绍使用单张照片换脸的功能。先把人脸交换器关闭，然后点击 Face Swap 开关图标，设备选择同样优先使用显卡。Face 这里选择一张照片，这里要把准备好的换脸照片先放到 Animal Tables 这个目录，然后回到主界面，点击刷新按钮，下拉列表里就能找到刚放进去的图片。我们用单独窗口显示来看一下效果。可以看到，在脸部表情变化不多的情况下，单张照片的换脸效果几乎和使用模型是差不多。我们再来改变一下窗口显示模式，跟原视频对比一下，可以看到融合度、清晰度都非常高。但是单张照片换脸不适合脸部动作较多的场景，比如这个直播带货的视频，左边使用的是模型的效果，右边用的是单张照片换脸。可以看到脸部清晰度和口型的匹配，右边的效果就要差很多。DeepFaceLab 使用文件作为输入源时，除了可以选择视频，也可以选择图片。文件源这里点击图片文件夹，然后再点击文件夹图标，选择一个对应的图片目录。比如我们用程序自带的 Photos 目录下的照片来测试。设置好以后，点击播放，它就能挨个替换每张图片里的人脸了。不过这个功能并不常用， DeepFaceLab 它的强项还是在于使用摄像头实时换脸。我们先关闭文件源，然后打开摄像机源。首先选择摄像头驱动，这里没什么技巧，根据实际情况哪个流畅用哪个。如果不能确定，可以选择第一个自动适配。设备序列号就是选摄像头，序号从0开始，我的物理摄像头是第一个。分辨率这里按需选择，分辨率的大小会影响画面的流畅度，显卡强劲的话可以选高一点。帧率就用默认的自动，旋转是指翻转摄像头里的画面，不建议更改，否则脸部会扭曲。最后一个水平翻转，如果摄像头里的画面反了，可以勾选上。
然后设置人脸标记器，这里只需要适当调整特征点的覆盖范围，匹配到自己的脸型大小即可。其他各项参数的设置跟用视频换脸时差不多，大部分情况下都不用调整。我们现在用的是单张照片换脸，下面的 C、X、Y 这3个参数， C 主要是微调额头和发际线的效果，根据实际情况调整。脸部五官正常的情况下，调整 X、Y 2个参数会引起脸部变形，不建议调整。现在关闭单张图片模式，试一下模型的效果。打开人脸交换器，选一个程序自带的模型，其他参数设置都不用变。看上去效果并不太好，这个可能跟程序自带的模型质量有关，大部分都不是高清的，只有256的分辨率。使用摄像头实时换脸，如果想把换脸后的窗口跟直播软件结合，有一点非常重要，必须把单独的换脸窗口在桌面上显示出来，然后程序主界面要最小化，再打开 OBS 主播软件，来源这里点击加号，弹出菜单里选择窗口采集，采集窗口这里就会自动捕捉到换脸后的画面了。建好采集窗口以后，主界面这里可以调整画面的大小，然后点击启动虚拟摄像机，再点击开始直播，这里填上平台的直播码和推流地址就能开播了。刚接触 DeepFace Nav 的朋友，如果使用时把参数设置乱了，可以点击菜单上的文件，选择重新初始化或者重置模块设置，主界面就会恢复到程序的初始状态。最后来演示下人脸照片驱动器这个模块的使用。首先文件源里选一个视频，就用程序自带的这个奥巴马讲话视频，依次选好人脸检测器的设备、人脸标记器的设备，这些参数我们先用默认，一会儿再调。然后选择人脸照片驱动器里的设备，再选择一张人脸照片，修改一下这里的对齐模式，改成长方形。现在底部预览就能看到效果了。视频流输出这里的圆选择最后一个，这里需要注意一下，制作面部动画不需要人脸融合，一定要把它关闭。现在我们根据预览的情况再稍微调整下几个参数，时间维度上平滑可以改大一点，设置成50，人脸覆盖范围这里调整到 2.4。 我们来看一下用单独窗口显示的效果。现在右边的这张静态照片已经动起来了，眨眼、口型基本上都能跟视频里保持完全同步。其实你也可以通过摄像头用自己的表情来驱动，感兴趣的可以尝试。最后说明一下，因为担心网盘限制，演示用到的人脸模型没有共享，需要的话可以私信，我会单独发送下载链接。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观看，咱们下期见。